各位听众，您现在所收听的是 Needs Radio。即将为您播出的是由 Needs Radio 与台湾大学社科院风险社会与政策研究中心共同企划，杨明、陈伟直播的观点会客室。各位朋友，欢迎光临观点会客室，我是杨明。以下的时间，让我们一起来关心眼前，以及未来。全球华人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来到观点会客室，我是陈伟。我今天一样走访第一线，没有在录音室里面，所以大家听到的录音的声音可能会稍微有一点空间音的感觉。那今天的节目的主题，我们一样要锁定这个到底台湾能怎么转，我这个转型呢，其实今天要聚焦的是在台湾的能源的部分。为各位介绍，现在坐在我对面的是台大人类学系的副教授吕新怡吕老师。吕老师好。大家好，主持人好。吕老师，这个您长时间在观察风力发电，那您的背景不是理工，您是人类学的教授，所以我其实我相信您在做整体的社会观察面上面，可能可以更带给我们大家一些更切身的一些省思哦。风力发电其实是这几年各国在追求绿能里面很重要的一块，那台湾的风力，世界各国的数据也都指出说，台湾大概是全世界前五大风场之一，换句话说，我们的天然条件是美人胚子啦，这样。不过风力发展这一件事情，其实在国际上面，不止在台湾，台湾可能技术相对没有欧美走得这么早，在国际上面来看的话，它比较起传统的发电，优缺点相较，有些人认为它在后期逐渐浮现出来的缺点，好像也不会输传统发电所带给整体的代价。风力发电的优缺点您怎么看？你说的传统发电是指那个化石能源吗？ Yeah， 是啊，我们都熟悉的，对，燃煤、燃气、对，可能再加上核能吧。是，我想最大的一个差别，如果是跟火力发电或天然气比起来的话，是那个风力发电就是在于二氧化碳的排放量嘛，比较低，对不对？对，那风力发电它会有排碳的部分是在就是它的这些基础的设施，它的那个譬如说风叶，它的那个发电机，它的基座，就是它在盖的那个生产的过程当中，制程，对，制程的过，对，会有一些碳排放量。嗯，那当它开始运转，风，对，那个风扇开始运转之后，基本上它就是那个零碳排放量。嘿，所以我想这是最大的优点，对，嘿，这是最大它最大的一个优点，是，对。那另外跟其他的那个同样是绿色能源相比，那譬如说像台湾在技术上发展比较早的太阳能，是，那因为太阳能的电板就是它在那个以及那个就是太阳能电池它在那个就是制造的过程当中，它会产生比较多的污染。 OK， 那对，那个风力发电不能说它零污染，不能说它制成零污染，但是跟那个太阳能电板
相比那个污染是少了很多这样。嗯哼，对。但是环境上面还有大家仍然要为风力发电付上一些代价吗？嗯，对。那我们在那个就是这几年开始在关注风力发电以及就是台湾譬如说以那个台湾因为那个风力就是陆上的那个风力发电厂都是集中在西海岸，尤其是以桃园到彰化嘿这一段海岸线是台湾的风力发电机就是最密集的区域。那那个民间的那个争议嘿抗争也都集中在就是这几个县市，那尤其是苗栗是那个比较有名的哈。那所以这几年那个我们的团队就在关心这些民间然后对于风力发电机的一些抗争，然后跟他们所提出来的质疑。那主要的抱怨就是最常听到的抱怨，第一个就是噪音嘛。OK， 对，那个噪音的感受是因为风力发电机附近有一个法定的范围，应该是没有民宅的、啊。其实那个这点是民间推着政府在走。嘿、哦、我懂了。对，原来对于风力发电机与民宅的距离其实是没有规范的。 OK、嗯、了解。那因为那个前几年就是苗栗尤其是院里他们辛苦、哦、对他们组成的自救会是，那之后那个他们经过了一年的抗争那终于就是迫许环保署必须要定这个就是风机与民宅的距离规范。原来如此。是噪音我听起来好像对于生态上面大家会有顾虑、那个低频的噪音噪音主要指的是低频噪音、那这个部分也噪音的问题很有趣，因为如果是低频噪音本身那它可能在一定的量以上、嗯就是我们其实环保署也是有定噪音管制嘛哈，那所以你如果是在那个你如果超出那个管制标准，就是说那个部分应该是大家在那个医学上面会有一些那个证明，就是说它对于身体啊哈对于精神状态是有伤害。那现在的问题就是说噪音的感受蛮个人化的。 OK 而且我自己在那个苗栗海线那边的经验，我觉得有那个有一点点有好玩的是它跟环境的安静度是相关的，也就是那个环境它如果越安静然后越空旷那个就是那个风机所产生的那个低频噪音它对于人的影响好像会越大。嗯哼，所以我其实在讲当然不可能发生这种事情，就是说那个一个大型风机放在很嘈杂的台北市啦，我想我们大概不会看到这样的情况。但是我要说的就是说同样的一座风机它如果移到那个台北市街头的话、嗯、可能大家都会忽略它的那个，因为我们的背景噪音值本来就很高。是确实是这样、yeah. 我请教这个风力发电的营运的模式在台湾是什么样的情况。我听起来这个风力发电的机组的拥有者跟这个发电的营运的拥有者都是民间单位是吗？然后再卖给台电。对，那个近几年来就是会比较有争议的那个陆上的风力发电厂其实都是来自那个民间厂商。那台电，您的言下之意是台电也有自己 own 的自己拥有的这个民电那个发电机，但是争议反而很少啊。至少他没有，如果有也许在那个他们对台电公司陈情的过程里面可能就已经被化解了。那、okay. 那个争议爆发到上了新闻甚至有暴力冲突其实都是民间厂商。对，那那个就是台湾的那个风机的就是营那个经营的系统就分成一部分是台电，台电是比较早、okay. 开始在那个就是在盖路上的风力发电厂。是，那但是台电它或许是受制于它的招标吧哈，就是它不能够那个就是它不能够一开始就决定它要用同一套系统。总之就是台电旗下的那些那个风力发电厂他们所使用的风机是来自不同的厂商。嘿，
那那个所以其实系统不太一样。啊、对，这个在不好意思，如果我用一个民间企业的经营的概念的话，我会说这是最难管理的事了，对对对对，因为维护上面各个有不一样的。有不一样的 mega， 然后要定不一样的，所以因此我没有所谓的统一指标来衡量说这个的效率怎么样。对，那真是的哈、嗯，这个就是法规面，台湾要走绿能，法规面是不是也要稍微注意一下？是因为台电，对啊，台电是国营企业，它在采购上其实是受有很多限制。嗯、好、嗯，那我们现在在讲另外一个系统，就是英华威集团、嗯，他们成立了很多子公司，那基本上它每一个风场大概都是由一个单一的子公司。作为那个开发单位，是那但是总的来讲就是英华威系统，那他们的那个风机就比较有整合性、嗯、因为它就是统一是由那个德国就是西门子、yeah， 进口，嘿，那包括零件，那所以就像你说的，在管理上是比较管理跟维修是比较容易不能说容易，或应该说就是可以比较有效率的管理，少了很多复杂的变数。那但是那个可能局限是在于，因为整套都是从国外进口，所以包括连零件，如果那个风机如果故障的话，很多的零件其实也是要从那个原装的那个厂商进来，嗯、对。嗯那那个因为产业面我不是那么熟悉了，那但是就是说在民间地方上，其实他们对于风力发电的质疑也不只是环境的疑虑，他们其实也会提到如果这些风力发电机它是整套从国外进来的话，那虽然那个装配跟维修的人员是在国内，就是或许它是有创造一些就业机会，那但是对于我们的风机制造产业的那个技术发展来说，就是到底有多少注意？这个是那个在民间哈、哦，那个质疑风力发电的人，我常常听到的一个问题，这样。我刚刚听您谈到，还甚至有暴力的事件发生在这种争议的协调的现场。嗯，为哪桩？这个是在听起来是为钱、嗯，还是为了自己的身家家园的安宁？这是在几年前在那个院里。那个院里反风车是台湾大概最知名的一个那个针对风力发电陆上风力发电机的抗争，是那几年前那个院里的那个地方民众，他们为了不让厂商在他们的家园附近新建新的那个风力发电机，那所以他们采用那个围堵的方式，是就是日夜轮流在那个风力发电机预计要设立的那个厂址，在那边守夜。那那个过程当中就会有一些大大小小的冲突，可能厂商。那政府在里面的角色呢？他应该要是一个就是麻烦的解决者，还是他后来公卿变世主了？政府我在那个如果是指就是地方的警察的话，他们还是以维持秩序为他们最、嗯、觉得是他们最重要的角色。嗯嗯嗯嗯、那所以当那个冲突发生的时候，可能他会问的就是谁先动手，对，他没有办法去解决那个后面去处理后面那个，即使是我先动手，可是我为什么要动手？后面可能有涉及社会公益的理由，那地方警察当然没办法解决。啊、那政府的部分，因为我自己比较熟悉的部分是环保署，对，那我知道那个环保署它因为风力发电机的抗争，因为院里的抗争，所以他其实开了几次的那个专家会议，那后来环保署这边做的比较。那个具体的成果就是把这个民宅的那个距离规范定出来了。Okay. 嘿，另外那个环保署哦，对，环保署另外做的比较具体的成果就是回应哈那个民众的疑虑，就是后续的一些那个跟同一个集团哈，那可能不同子公司，那可是他们在那个同样是可能苗栗
或台中，就是它的那个新的那个陆上风力发电厂的开发案的环评。Okay. 的过程里面，那个环保署是个战场，对环评，对环保署的那个环评委员在审的时候，从院里抗争之后，感觉对于那个陆上风力发电机审的是比较严格了。OK， 了解。各位听众朋友，我们节目暂时休息一下，下一节我们要来谈的是，其实呢，这些争议不止在台湾啦，在国际也有。国际间后来有一个，就是大家认为或许是一个更合适，更就是使各方都觉得还行，不要说完美，但是还行的一个方案。那个方案呢，我们等一下要来探讨，因为在今年度在台湾的北部已经有第一座的所谓的离岸风力了，在竹南，但是后续好像也还是有一些大大小小的状况发生。下一节我们马上回来。全球华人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伟，谢谢您回到观点会客室。会客室今天一样出击第一线，我来到台大，现在坐在我对面的是台大人类学系的教授吕新怡吕老师。吕老师好。你好，大家主持人好，大家好。吕老师，这个离岸风力跟刚刚我们上一节节目谈到的所谓陆上的这个风力发电机又不太一样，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说比较简单一点，就是把风力发电机盖在海上。对。那我们可能要谈一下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想法。那个大概有两个主要的考量了哈。如果我们从那个第一座离岸风力发电厂是全球第一座，是在丹麦嘛哈。那所以我们要那个谈一下他们就是西欧国家，他当时决定把风力发电机往海上移哈。那两个主要考量，一个就是跟台湾非常类似的，围绕着陆上风力发电的民众抗争。OK， 对，那我自己是因为院里，我真的很多地方要感谢那个院里的乡亲哦。那因为他们的抗争，让我开始关心这个议题哈。那原来觉得风力发电机应该无害嘛哈，它虽然大了一点哈，那但是它跟火力发电会有那个空气污染，或者跟核能发电，我们根本不知道那个未来的风险是什么哈，就是跟这些传统的发电方式来相比，风力发电感觉就是一个无害的那个发电设施，这其实难免是大部分人的想法，对，可是当地的民众对他们不这样想，对，那所以因为他们的抗争，所以我就开始，我们团队就开始去做了一些相关的国外的案例的研究。我们想说，主要也是因为就是那个乡亲在抗争的时候，那时候在其实不只是他们抗争的对象就是厂商，其实也包括某一些专业人士，有时候他们会说台湾就是乡民的心态，什么都盖不起来，反正什么都要反对哈。那相对来讲，那个就是全世界风力发电密度最高在西欧嘛哈，西欧跟北欧，那感觉他们好像是一个比较文明的区域，那所以相对来讲，是不是台湾民众比较就是没有教养啊，或不了解绿色能源的重要性，所以才会抗争？那我们团队就想说，那我们去搜集一下其他国家的案例，结果很讶异的发现，事实上陆上的风力发电机，它那个发展到大概这个世纪，其实它是那个应该说那个陆上风力发电机它扩展的范围跟它的数量越多，其实就引发越多的抗争。哇哦、wow, 您是谈到说即便连所谓台湾民众说的文明国家西欧也是这个样子的。对对、okay. 那我们比较知道的那个，因为语言的关系，我只能往英语系国家找，那所以像在英国那个相当比例的风力发电的开发案，它是在提案的过程里面就因为民众或环境团体
的疑虑，所以根本就撤案。了解。那另外那个比较知名的案子，像美国，那个美国其实有好几个反对风力发电的团体，他们在那个网络上，譬如说脸书上都有他的粉丝团，所以如果那个听众有兴趣的话，可以上去搜寻一下，就是那个反风力发电哈，那其实你可以找到不少的相关的那个粉丝团或社团哈。那另外在那个所谓就是开发中国家哈，那个像那个墨西哥，那因为这个涉及到原住民，那我自己人类系，所以我会特别关心，那个在墨西哥的南端哈，那个省啊，他们那个这大概五六年前，他要想要盖一个非常大的那个陆上风力发电厂，那但是因为他占到原住民当地原住民的传统领域，所以其实一直开发不成哈，那个到现在就是还在那个争议当中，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那个针对那个陆上风力发电，民众附近的民众有疑虑，这个不是台湾独有的现象，这其实是全世界非常普遍的现象。对，好，那所以因为这样，那个已经就开始有学者，以及甚至我那个前阵子在某些会议上，我其实也听到能源主管的单位也说，那个风力发电厂其实它有点，它其实就是一个临闭设施哦。对，那那个它在路上，不太，就是已经越来越因为随着那个就是比较空旷的地方，可能比较容易盖的，大概已经盖了风力发电厂，那个就是它越来越不容易找到那个适当的厂址，那所以在这个时候，似乎把它往海上推，离那个人类居住的地方远一点，这是好像是一个做法，这是第一个考量。那第二个考量就是说，那个路上的那个风力发电，尤其以台湾来讲，那个风力发电它非常的看环境。那个它需要空旷，对，它需要一个空旷必要条件。对，那个如果是在美国，譬如说像美国的西部高原，那个当然它有很多地方。那台湾的话，路上就是地形复杂，对，那所以才会说目前那个绝大部分的风力发电机是集中在那个海岸线嘛。OK， 对，那个所以意思就是说，那个对于台湾来讲那个路上即使不考虑到民众的意见，就是就风力资源来说，路上的空间也有限。那相对来讲，那个就是。是海上它的那个风力是稳定的。OK， 那对，我们常常会听到那个有民众或者是那个就是关于能源的论辩当中，就是会有一些专业者也会说，风力发电它不稳定嘛哈，因为台湾冬天风大，那但是台湾冬天的那个电的需求量少的，那个夏天需求量最大，对，可是夏天又没风，是，那这样子的那个问题哈，就是那种季节的风量的变化，到了海上其实就比较没有这个问题了，哇，是。对，那个台湾海峡又根据你刚刚一开始就说的，很好的风场，对，国际的专业组织的评估，嘿，那个全世界最好的几个风场是在台湾海峡，对，那所以就是大概这两个，一个是那个离那个民宅远一点，比较不会有争议，另外就是那个风力的资源比较充沛，是，于是就。有那个，我们在竹南就开始有了那个，对啊，对，而且竹南如果发了电的话，其实大家想象一下，就是说，台湾人口最稠密的地方，北中南东，中央山脉不用讲，北中南东哪一区呢？北部，所以这个还不用有什么那种所谓的中电、南电、北输的事情，就在竹南。但是我听到，我原本今年2017年我记得就是大概一月吧，反正就是比较年初的时候，那时候还就是有一阵子新闻就说，哇，竹南首座离岸风力，没想到后来又看到好多争议跑出来了。争议是什么啊？那竹南的这个案子哈，那个这个开发单位是叫上尾公司哈，那但是他后来那个就是扩大他的那个股权的范围，所以他转的那个名字哈，总之那个他们竹南的这个案子，他是能源局那个为了要发展离岸风电，那因为台湾从来没有
那个在 海面上盖风力发电厂这样的经验嘛，哈，那所以我们当然不可能一下子就在海面上铺满了风机，哈，就是要一步一步来。对啊，有个实验区。对, 对、嗯，那能源局的做法就是先以示范案为主，那所以那个就是这个示范风机是离岸风力发电的示范案的奖励办法。他通过之后呢，哈，那那个后来就有一些厂商他们来申请了，那后来那个经过能源局的审核就，总共三家厂商哈，那个通过这个审核，那一个是台电哈，那另外两家都是民间厂商，那我们现在讲的就是那个竹南这个上尾公司哦，虽然他不是最早通过环评哈，那但是他非常的积极哈，所以他那个就是施工的速度。Okay. 最快、嗯、哼哼对，那那个上尾这个厂商我自己在虽然的我的文章对于这整个开发过程是有点批判，可是我必须说我对那个这家厂商他们勇于冒险，然后那个就是他们那个这个精神我真的很佩服哈，因为在过程当中那个他是台湾第一个那个去尝试离岸风电的工程的那个厂商，那所以他碰到的问题基本上都是前所未有的，嘿，那个甚至有一些问题他，当然有很多问题他会先预料到，但是很多问题其实是他在这个过程当中边做然后边碰到。您听起来好像不只是一种工程的，可能也包含法规的运作机制的。对对对对、yeah. 那我说一下，就是那个我从我们的团队的那个我们比较熟悉的那个角度、okay. 我们所看到的争议啊，那首先就是他在那个因为我们一般就是开发案你那个你送那个能源局他说 OK， 你可以开始去进行规划，接下来第二步就是送环评嘛哈。那他在那个环评的过程里面，那个其实因为环评就需要在当地办说明会哈。那在那个当地就是他在那个海港哈，就是他办的那个说明会的时候，其实就开始有渔民哈，那个对于这个开发案就开始提出那个很不赞成，就是很激烈的反对意见了哈。那简单来说，就是因为他的那个厂址，他所选的这个厂址，刚好跟苗栗县的南龙渔会的专用渔业权是重叠的呀。哎呦，是嘿。那那个这个专用渔业权区里面，就是就南龙渔会旗下哈，就是他的目前就是蛮活跃的渔法，大概分成两种，那一种是一只钓，它是钓鱼，然后另外一种是那个流刺网，那个比较那个意见反对意见比较激烈的是流刺网的渔民，那因为那个风机的基座立在海床上，那流刺网的网撒下去就非常容易勾到这个风机的基座、嗯、所以他们会认为说这个风机盖下去之后基本上他可能没有办法在那边撒网捕鱼、嗯、那、嗯、所以他们的那个他们其实是真的是非常激烈反对，那中过程当中那个厂商也跟渔民透过渔会的协调开了很多次的协调会，中间也有不少火爆的场面，翻桌、等等。对，那后来那个在就是渔会的协调之下，厂商大概花了可能跟光是跟渔民的协调就可能花了一年多的时间哈。那最后他是以天价就是3亿左右的那个价钱，那个就是以那个补偿金的名义，然后赔给当地的这个透过渔会，然后赔给当地在渔会下面有登记的这些渔船。是是是，那3亿本身其实就是一个非常高的价钱了哈。是，对，老师请教，这大概是几年的事？这个就是这个赔偿金定案是在就是两三年前，没我忘了是2015年4月、嗯、对、嗯哼嘿嗯哼，
两三年前，今年2017嘛，2015年的这个上半年度四月的时候，对对对对，这个对啊，那现在竹南的那个进度已经叫做开始运作了吗？他们是那个风机已经那个就是两座示范风机已经盖好了，是那这个关键就是我接下来要问的，我想要问的其实是输配，还有怎么就是把电从离岸怎么样回到台湾本岛，这个其实是我相当关心的一件事情。听众朋友，我们下一节马上回来。朋友，谢谢您又回到观点会客室，我是陈伟。今天在会客室的是台大人类学系的吕欣怡吕老师。我今天请教他的议题是关于各国现在都在聚焦的替代能源绿能，这个新兴的明星呢叫做离岸风力，因为这个陆上的风机引发的争议遍地开花，不止在台湾，不要说只有台湾的乡民这个不知道绿能的重要，在所谓的欧美这些先进国家，陆上风机引发的争议还真是不少。所以我们现在大家看到离岸风力，就是说把风机盖在海面上，台湾也做到了。在2017年的今年的年初的时候，我们看到在竹南的这两座离岸风力机，他们作为所谓的全台湾的第一个示范区，现在的进度怎么样？而这风力作为新政府这个期待的最重要的替代能源之一，这两座的运作又是什么样的意义？今天我们采访到的吕老师，老师我请教您，这两座可以运作吗？示范前无古人，我们当然是都希望它可以运作。那这两座风机它是在去年年底完工哈、那但是输配网也是好了，输配网是后来他们就慢慢的那个慢慢的在进行，对，是那海底的，对海底的电缆亚电网，对呀、对，所以我刚刚说，因为那个就是这个厂商他很勇敢的做了一件台湾人从来没有做过的事，就是在海上盖风机。那过程当中呢，就很多的那个很多的阻碍，那个首先就他们付了很大的成本，然后终于说服渔民， yeah. 原来在那边捕鱼的渔民、yeah. 就是愿意跟这些风机就是共存啊，那个共享这个海域空间，那光是这个就花了他们一年多的时间。是的。然后接下来呢那个风机盖在海上，它有它施工上的困难度，就是跟那个陆上相比，在海上施工绝对是困难很多。台湾海峡就本来就是恶水啊，那个很难在海面，我们在陆地上看海洋，很难想象那个我自己曾经体验，因为我很会晕船，所以我发现那个船一出了那个港口，以为是风平浪静，其实是那个波涛汹涌哈、那个能够施工的那个时间其实并不多，一年当中能够施工，你要扣掉台风，扣掉冬天东北季风，就是大概只有短短的几个月可以施工。那所以那个好，所以他们也好不容易就是那个去年年底克服了那个施工的时间的局限，以及那个过程当中，包括从因为台湾当然没有工程船啊，没有那个相关的工程船，他从国外花很高昂的租金，就是那个进那个拖来了借了一个租借了一个工程船，那因为是在国外嘛，那个国外的工程船他们习惯的那个海床的环境就是跟台湾不同，所以中间也花了一些功夫，那终于就是盖起来了。盖起来之后呢那个接下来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你在海上风叶风扇运转
发出来的电你怎么送到路上、啊、是，那所以就当然必须要有电缆、啊、那个、连接这个风力发电机，然后跟路上的、啊、那个，因为台湾目前的绿电、啊、不管你是民间还是台电发的生产的绿电，都一定要那个汇入到台电原来的这个输电网。是的，那所以你从海上，然后你要那个，你要到路上，然后要接到这个目前路上现有的这个输电网，中间要经过就是电缆线嘛。那你要在海床上先铺那个海缆，然后那个海缆要上岸，这个时候呢又是另外一个那个问题哈。这部分大概有两个问题，其中第一个问题是呢，那个他们当时在规划离岸风机的时候、嗯、台湾还没有那个海岸管理法，那但是他这个案子开始动工之后呢、哦、是是是，嘿，内政部也同时通过了海岸管理法、嗯、所以你只要运用到海岸的那个空间，你都要经过海岸管理法下的那个一个专业的委员会审议。那于是呢，那个他们就又花了一些时间去那个做这个案子的审议。这个案子同样要开公开说明会，说明会当中呢，哈，就也有当地的民众去抗议，还有那个就是民意代表哈。好，那所以这个部分终于也过了哈。那目前还是有个问题，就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他那个海缆上岸之后，他要先他要先送到升压站，好，要把提高这个电压，然后才能就是并入台电的这个高压的电缆。那升压站虽然不是变电所哈，那个我们现在那个变电所也是一个很常见的临壁测试哈。那升压站它虽然不是变电所，那但是民间的理解是以变电所的概念来理解升压站。Okay, 那又刚好这个厂商他在规划那个升压站的地点的时候，他可能已经预料到哈，就是如果我就是昭告天下说我要在这边盖升压站，可能会被抗议，所以他用另外的名义来那个遮掩这个工程。那后来还是被附近的民众知道，嗯哼嗯哼，那所以民众也抗议哈。那、嗯、对不起，打断吕老师一下，各位听众知道我们刚刚一直谈的一个效应临壁效应叫是什么意思吗？简单的讲就是大家都需要，但绝对不可以在我家附近。对对对，所以这个抗争不断。吕老师请继续。好，那总之哈，就是他们就克服了这些法规上的那个难题，然后跟与民众协商上的难题。那目前那个上个月听到的消息是那个基础的这些设施，就是缆线风机哈，那个基座等等是好了。嘿，那他们是预期，他是说五月底了，预期可以终于并网哈、嗯嗯，那可以开始了。对、嗯，那因为我还没看到新闻、嗯，所以我想我们就对，嘿，呀呀呀，对啊。不过在过去七年，我们的再生能源的发电占比只成长了1%。各位听众朋友，我这个数据是台电的数据，不是陈伟自己讲的。那未来八年我们能够再生能源的占比成长飙涨到15%吗？这个所谓未来八年是什么意思哦？因为2025年非核家园，这个大概是台湾社会不论是这个政治倾向是哪一个哪样子的党派，但是可能算是台湾社会一个还算具有一定共识的事情。所以说这真的是七年1%，未来八年要成长15%，还真的是台湾要多几个像上委这样子具有开拓性，这种开辟大荒野的这样子的开拓性的这样决心的这个民间厂商哦。我最后的问题是说，老师这个有解吗？你是说现在碰到的各样的争议，然后接下来可能会开始运作啊，现在看起来好像争议基本上告一段落、嗯、可是现在在回溯过去的这些过程，您会觉得如果这个示范区未来在台湾的很多地方遍地开花的话，下一个人下一个厂商或者说
遇到这样事情的民众要怎么样的反应？大家都在台湾同一条船上嘛，我们要怎么样面对全世界都在走的这个趋势，能源转型？首先我想讲的是，因为新政府把那个再生，就是把飞鹤家园的那个 deadline， 就是定在2025年哈，就是定了很死哦。那所以那个显然就是好像预期我们在电力生产上面哈，就可以用最有效率的方式达到那个目标哦哈。那因此在这个过程里面，就变成关于那个能源转型这件事情，考量的只是那个生产哈，而没有考量到能源转型其实是应该要做到的是整个社会文化的转变哈，那个这个才是比较根本的呀。这里面我听过很多人谈到所谓的提高能源效率，讲的直白一点，节能这种事情，其实这个是这个不是大人的事，这个就是你我的事，我们都可以做得到的。但是这个部分的努力，看起来台湾的民众大家还要一起来加把劲儿了。是李老师，就是在这个过程里面，我觉得包括那个环境团体，包括地方的民众，其实都是那个，因为有争议不是坏事，就是因为有争议，所以大家其实就是边吵边学。在那个就是在这个风力发电的问题哈，就是上了那个新闻哈，那成为那个大家关注的焦点之前，我想很多的民众以及包括核能的问题哈，那个之前那因为那个台湾一直被台电服务的很好，所以大部分的民众其实对于电力是无感的哈，那很少有人会去想我们的电哪里来，更不要去想说我用电的那个环境代价是什么。是，那所以还好有最近这些争议，所以终于开始有人去想哈。那但是那个民间开始觉醒，这个速度是一定没有办法跟上那个新政府定的这个目标。那我所以现在来讲，就是如果那个目标一定要达成的话，那个最有效率哈，就是最能大规模的那个发电的这个所谓绿色能源的类型，就是离岸风电嘛哈。那个目前那个目前看起来哈，那个因为我自己也在那个环保署有协助开一些会，目前看起来那个新政府是蛮积极的在协助哈，那个各种就是民间厂商哈，那个然后协助他们，鼓励他们提出哈那个离岸风电的那个开发案，然后也在相关的审议还有法规上面哈，就是那个尽量的那个尽量不能说配合，但是就说尽量的就是加快那个行政的效率哈，这样子。对，好，那所以我们那个，但是这个过程里面哈，因为快不见得好嘛哈，那个所以这过程里面我看到几个问题哈。那譬如说像那个尚伟在竹南碰到的问题，其实它涉及到的是那个我们就是如果是我们是一个比较有远见的那种规划的方式的话，其实你要在海面上，你要把海变成一个发电厂之前，是不是应该要先让那个就是大家对于那个海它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要先有一些感觉哈，先建立一些情感。我们听了很多，就是台湾是一个四面环海的海岛国家，可是民众对于海是非常的疏离哈。那这个一点都没有错。当那个就是厂商他要在海面上盖风机的时候，其实没有任何民众关心这个问题。所以那个变成说那个厂商他能不能在那个海面的场址上就是做它的绿能建设，完全受制于一小撮，真的是一小撮特定的团体。okay， 对，也就是我说再白一点就是渔会。那个所以才会造成就是他们要花一年多的时间，就只是说服那个渔民跟主要是渔会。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不符合社会公益的情况，因为海是大家的，海是全体国民的。如果大家能多关心一点那个我们，尤其是我们的那个沿岸的海域，三海里以内的海域，它是我们那个就是鱼类海洋蛋白质主要的来源哈。
如果能多关心一点的话，就不会说以那个竹南这个案子为例，就是最后落到那个厂商他喊价，就是我能够提出多少钱，然后那个用来那个。跟渔民交换那个开发权，那其他的住在海边的民众其实是根本就不知道，就是他完全没有知情同意的权利。对，这是一个。然后再来就是说那个台湾目前那个就是正要进入环评程序或已经进入跟已经通过环评的离岸风场，我自己知道的就有那个十几案哈。那所以看起来就是那个大家对于那个这个就是这个新形态的能源投资意愿很高哈。那但是在这个同时哈，那个就是因为快，所以有时候会忽略掉那个环境的成本哈。那主要我要讲的就是其实台湾的近海的，就是三海里以内的海域哦，它其实是很忙的，很繁忙的海域，它有很多不同的使用者哈。除了渔民之外，其实还有很多不同其他的使用者。所以我才会说只跟渔民。只收买渔民是很不公平的，对。像是什么？还有其他使用者？譬如说，它会涉及到航道的问题，然后譬如说那边会有油管，然后譬如说，其实那个海域上，那个会有那个其他原来已经在那边的设施。那我这边还不谈人的问题，就是其实有很多的海洋生物，它是以那个三海里以内为生哦。其中包括就是台湾特定的特有的那个物种叫白海豚。那白海豚它原来就是一个备受威胁的物种，那个目前据学者研究现在只剩下60只哦。如果我们要讲什么是台湾特色的话，那白海豚绝对是一个，因为它跟香港也有类似的那个海豚，可是台湾经过学者的那个分类，就是台湾是自己的特有亚种，跟中国以及那个香港那边哈。那所以那个前几天我听到一位那个专业人士，我觉得很感人，他说白海豚它就只有台湾，它就只能在台湾哈。那好，那我们现在在讲就是那个它主要的那个活动觅食的范围，就是在那个靠岸的三海里近岸。那所以那个这十几个案子哈，那个其中有不少的案子，它就是在那个近海海域设定为它的那个场域。那虽然说他们因为现在林务局已经画了那个白海豚的那个保护带，你不能够在那里面哈，他们都会保留一点距离。那但是就说那个噪音哈，那个水下的噪音的传导其实是会比路上那个船的那个距离会比较长、okay. 对。那那个所以目前那个尤其离岸风场规划案最密集的是在彰化外海，又刚好就是白海豚最密集的地方。了解。那个这个我们的特有种它生存的空间跟那个未来就是离岸绿能转型所寄的离岸风机彼此之间到底如何共存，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好，那但是哈，听起来我刚刚说起来好像无解，其实不是，其实是有解方，只是看政府以及厂商愿不愿意做哈。那我觉得厂商责任小，因为厂商一定是以利润为主要考量嘛，利润跟工程难易度为主要考量。是啊。那所以其实这边要看政府有没有那个魄力哈。那所以在那个环保署的这个审查我有参与哈。那个环保署其实他在去年他就已经针对整个离岸风场的整体开发，他已经有了一个那个政策环评的结论。其中有一点就是考量到尤其彰化那个近海哈，就是白海豚的那个热点。所以他里面其实有一个建议是说应该要先从外海，就是3公里以外哈，那个还要3公里以外再加上航道，就是要先从离岸比较远的地方那些场域开始开发，然后那个那近海的地方哈，那个我们也不能确定的说它有影响或没影响。目前很大的问题就是我们对海很陌生，所以那个我们对于海洋的基础资料其实是不足的哈。那所以那个环评的建议，他就说那我们先从比较没有问题的，我们确定比较没有问题，就是离岸比较远3海里以外的这些场域，它同样有很丰富的
那个风力资源，从那边先开始开发。对啊，那近海就是我说很忙很拥挤的这些这个区域，我们可以先等基础调查够了，以及那个其实我觉得那个竹南的这个案子他应该要扮演很重要角色哈，因为他开始运转之后他就会收集很多的资料，我们会可以先看看他运转的怎么样，他在四海里以内吗？对对对、哦、嘿对、okay. 呀，那那个但是因为竹南那边比较白海豚也是有白海豚，但是不是那么密集，了解，对嘿，那但是我们可以看他运转的怎么样，他的噪音情况，然后有没有影响海下的生物，这个包括那个鲸豚类也包括就是鱼类哈，他如何去影响，那个就先收集这些资料，可能我是觉得其实可以稍微缓一点，就是大概过个一两年资料足够之后、嗯、我们再回来想这个比较复杂的这个沿岸的这个海域哈，那个可以到底应该怎么做哈、嗯、那但是当然那个我们想也知道嘛哈，你离岸越远，因为海底电缆很贵啊，你离岸越远 okay, 那个就是成本是越高，是那另外施工上也有难度哈，那个你每次船出去就要花比较多的时间哈，那个就所以以厂商的那个心态来说，他一定不会主动说我要往外面走哈。虽然其实我认识一个那个就是国外的厂商，他们一开始就主动选了比较远的 地方，对， yeah, 对，但是大部分目前在规划跟进入环评或通过的，它其实都是在三海以内。Yeah, yeah, yeah. 那这个未来到底会有什么样的那个效应？对于鲸豚类，对于我们很活跃的那个沿岸的渔业，对于渔业的资源哈，甚至对于就是海岸的景观。还有海岸的地形，因为这些那个风场它都离得很近，所以其实你在海岸上就可以看得到风机、嗯、那个它会不会影响就是潮流，然后会不会进而去侵蚀到海岸，彰化沿海那个湿地的比例非常高，会不会影响到这些保育区、哦 okay, 是对，这些都是问题。然后另外还有我们其实基础资料缺到就是连鸟类的迁移的路径都不是很清楚，那个白天的或许还知道，夜间的那个鸟类的飞行的路径、okay. 其实 并不是那么充足、嗯哼哼哼啊、那个鸟类的飞行的高度都是在那个风机叶扇之下、啊、就是从风机的高度到海面中间那段距离刚好就是鸟类一般飞行的那个高度，所以其实很我们可以想象就是会有一些蛮高的几率，那个是不是会影响到、啊、对是，是不是影响到鸟？那路上还比较容易监测，因为路上如果有鸟受影响，它掉下来你就看到、啊啊、海上的话掉下去就死无对证、啊啊、对，好，那所以那个所以我在想，而且那个另外就是说我们对照国外的例子，那目前那个推国那个全世界就是离岸风场发展的最成熟的是丹麦，其次是那个德国，是那他们的现在的那个趋势都是往那个外海走、嗯、就是那个、哦、三海里以外的外海，对 yeah, 对 yeah, yeah. 因为这个又涉及到就是外国人跟外国人他们非常介意那个海岸的景观，他不喜欢在那个海岸线上会看到风机、嗯嗯嗯、所以要往外推，另外其实也是因为跟渔业的竞合 okay, 的考量、嗯、对、嗯、所以现在那个最远可以做到100多公里以外、嗯、我们不要求那么远，但是我想那个就是那个一开始的那个开发让他离岸比较远一点哈，那个不要对，不要影响到我们台湾的特有亚种，不要影响到那个，因为在沿岸渔场捕鱼的渔民其实都是小渔民哈，那个他们不像那个远洋渔业很多是那个大资本哈，大企业他雇佣那个外籍移工，在沿岸捕鱼的都是我们台湾自己人嘛哈，对，所以不要影响到他们生计哈，对，那但是因为现在就是那个准购电价，就是那个采购政府采购绿电的制度不是很公平哈，那个以离岸来说，离岸一公里跟离岸十公里。我想那个开发的成本是相差很远，那但是它未来生产的电卖给台电、okay. 那个价钱是一样的、哦、了解、欸、对
台大人类学系的教授吕新一老师，今天是我第一次跟他碰面，我感受到他的腼腆，可是却很坚定的谈到关于离岸风力他实际的亲身的观察，甚至是深入的研究。他跟我谈到说，这样子的一个绿能发电产业的第一个产业性，第二个他看到青年投入这种趋势科技的前景，他看到有这样子的情况。第三个他也看到就是台湾社会在面对转型的时候，有时候吵吵闹闹可能也是另外一种学习，帮助大家更多的关注到，哦，台湾四面环海耶，所以我们对于海洋资源还有这一个公共空间的关切度是不是应该更高一点。我觉得这个其实是蛮宝贵的，他告诉我说风力离岸风力的发离岸风力的发展，他感受到他的前景，那也认为这个东西以竹南的离岸风力作为一个研究的案例，未来应该可以提供给后面的离岸风力一个很好的例子，那就是说如何在这个能源产业投资以及生态都可以和平共存。他说竹南的这个发展例子应该可以成为后面的许多的借鉴，也或许是一个课题。今天很感谢各位听众朋友的收听，我是陈伟，下周四跟您在 NEEDS Radio 再会咯，拜拜。